iOS 27终于支持中国节假日了，Siri 能识别食物卡路里了。熬夜看了1个多小时的苹果 WWDC， 最后被点名通知中国大陆暂时用不了 Siri AI 和苹果智能新功能，我真的是有被苹果无语到。欢迎来到热点科技，这次 WWDC 苹果都带来了哪些新功能？首先必须得聊聊 Siri。过去这么多年，我们用 Siri 最多的场景基本就是定个闹钟，偶尔问个天气，它还要在屏幕上给你转半天圈。今年它改名叫 Siri AI。这一次，苹果终于想把它变成一个真正能干活的助手。非常直观的变化，我们不用再对手机傻傻的喊“嘿 Siri” 了，在外面这样喊怪尴尬的。现在你在 iPhone 上，只要从灵动岛上往下一滑，就能直接唤醒它。不想说话还能直接打字，而且它终于有了屏幕感知能力。比如你在某 APP 看到一张风景照，你不用保存，再用识图软件直接下滑灵动岛问它这在哪，我想去，它能直接读懂你屏幕上的图片。把地址甚至地图的路线直接展示给你。Siri 还来到了相机里，对着食物拍一下，你就能了解它的卡路里、营养成分。Siri 更实用的是调用系统 APP， 并利用权限进行跨音办事。以前找个文件嫌麻烦，现在你可以跟他说，帮我找一下上周相册里的自拍照，然后把它邮件发给热点哥，他自己就会去翻照片、写邮件，不需要你自己平板手动操作。Siri 还有一个实用的功能，那就是充当你的写作工具。不管你在哪个 APP 里打字，都可以让 Siri 帮你写邮件、改文案、调整语气。比如，它会模仿你平时的说话风格，给老板发邮件就用正式语气，给朋友发消息就用你平时的口语化表达。这次苹果还推出了独立的 Siri App。你在 Mac 上没聊完的方案，在 iCloud 同步下，拿起 iPhone 能接着聊；而在 Apple Vision Pro 里 ，Siri 直接变成了一个能飘在空中的3D 组件，你盯着它就能对眼神直接开聊。第二点更新，那就是在苹果 AI 加持下的相册应用大升级。苹果推出了一个听起来很玄乎，但用起来很爽的功能——空间图像重构。以前拍照时候人物站偏了，构图没拍好，最多只能裁切或者破图。但苹果空间图像重构的做法不一样 ，AI 会先理解照片里的空间关系，知道人物在哪里，建筑在哪里，背景离你有多远，然后你就可以调整照片视角和构图，重新生成画面，补全调整视角后缺失的内容。简单说，以前的 AI 修图是在一张照片上打补丁，而苹果这次更像是先把场景重新搭建出来，呈现出近似重拍的画面效果。照片 App 还带来了几年前安卓手机厂商就有的自动扩图功能，之前的消除功能也升级了，效果看起来会更自然。而且这些功能不只是苹果相机拍的照片能用，你从 App 里保存的其他相机拍的，甚至10年前的老照片都能用。第三点让我惊喜的，那就是苹果对老 iPhone 机型的照顾。这次 iOS 27，苹果重新设计了系统的 CPU 调度器，带来了明显的速度提升 ，App 启动速度提升30%，照片加载速度提升70%，隔空投送传输速度提升80%。而且这次 iOS 27最早支持到 iPhone 11机型，也就是说2019年发布的手机都能享受到这些优化。难道说苹果也知道 iOS 26太卡，所以这次新系统特地优化了性能？除了以上这些大更新，苹果还带来了一些功能升级，让我感觉实用的有以下几点：一是 Safari 浏览器现在会自动帮你把标签页按主题分类，找网页不用翻几十页了，还能帮你监控网页变化，第一时间通知你。二是 iPhone 升级 iOS 27后，显示支持对中国节假日的闹钟提醒。没错，以后就算调休，你的闹钟也能正常响了。三是密码 AP 带来一键自动修复密码的功能。如果你也被提醒某个网站密码太弱或已被泄露，但又不想费事改密码，现在只要一键即可让苹果 AI 登录网站，帮你生成一个强密码并保存。最后需要提醒大家，虽然 iOS 27最早支持到 iPhone 11，但是苹果 AI 相关功能只有 iPhone 15 Pro 及后续机型才支持，包括 Siri AI、空间图像重构等核心能力。另外 Siri AI 以及苹果智能新功能被点名暂时不会在中国大陆地区上线，所以想要体验这些功能，不知道得等到什么时候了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本期视频全部内容，这里是热点科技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